其实像我们所做的事情，一切可以说都是为了描述一件事情，就是空间的感觉。所以我来做一些图例，或许可以让这个所谓的空间的感觉这件事情可以被描述的更加的清晰。就是其实就是我前面提到的这个所谓的线性透视的这种效果，然后还有元素的重复，这些都是为了描述空间这件事情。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或者说我很常包含是大家可能如果看过一些平面设计图的话，都会发现到最常被用来做基本的呃视觉沟通的元素，也就是方的形状，或者说一个方块，因为方的形状是最能够让大家感受到是这是一个区域，然后那也就是说，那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方体也是一个最能够让人感觉到这是一个空间的一个形状。所以大家会发现，我们所做的事情就是我们有点像在做一个，就是用一些图形来传达一些我们想要描述的资讯，也就是在这里比较单纯一点，那就是我们在告诉大家，嘿，看一看这个东西，这是个空间。然后当然我在前面提到过的一些东西，比如说我们有我们的 storytelling，就是我们的设定，我们的故事背景是个奇幻的东西，所以我们用呃城堡的这些模型来传达我们的世界观。所以我在思考的时候，常常会在想，好，我们的主题是城堡，那我们已经使用了城堡，我们的主题是奇幻，然后我们使用这些城堡来传达我们的世界观。那接下来呢？接下来该做的事情是什么？那如果是一个空间的话，我们提到，所以我在上一个最后提到的就是我们让它变得更 extreme 更极端，就是说我们透过把墙往前推移，产生了更强烈的空间感。我们把空间感这件事情变得极端了。但是这个时候我们会发现到一件事情，就是呃，我们的元素有一点单调，其实也就是窗户这些像窗户一样的形状在重复的。然后墙面我们制造了一个有些层次，这是一个稍微比较有意思一点点的东西。那大家可以想象的是，如果这是一个平面图的话，我们现在的符号是有点像是这个样子。这些是我们的小小的窗户，然后well，我们的窗户在重复着然后再重复，然后再重复。所以这是有意思，就是原本如果真的只是一堵墙的话，那就是没有这些东西，就是原本是这样的，然后变成了下面的这个版本。Oh man！所以其实我们可以做的事情是在增加更多的元素来丰富这堵墙。那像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非常非常丰富的资讯量。譬如说，我们可以嗯增加一个塔。那当然，它可能这时候发现到一件事情，就是其实这一些模型有非常非常多样的造型。但是我目前还只是想要先一样的使用相对而言比较接近的造型语言，也就是一个方块。Excuse me，OK，I'm back。嗯，像是我们用比较方的，我一样是使用一个比较方的造型语言来呃制作我要新的图形，就是在这个墙的当中，现在原本只有窗户，那我看看可不可以再增加一个东西，比如说增加一个像这样的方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忽然就增加了一个节奏。那比较明显的东西就从地面，大家可以看到地面上这里，但是我看到这个墙，它这个墙件是往上走，那我想或许我们的塔也可以往上走，就像这样。哇哦，好像有点走太高了，大概就走到这里就好。呀，看起来还是蛮有意思的。我们稍微它的比例关系，这是一个 Quick Two 的一个外挂，就是 it's kind of cheating，but yeah，I like it
This how I do it。我可能先不要讲太多关于外挂这件事情，但是就是关于 add-on 是怎么样，就是或许之后会讲到，但是现在我增加了另外一个图形，像这样子，然后我也用一个 modifier，用一个 array，可能二呀，或者是三，像这样可以看到，忽然间这个造型语言就变得多了很多的有意思的元素，多了更多的节奏。当然，我们这个时候有另外一个有点复杂或者有点麻烦的点，就是在于我们要避免这些造型语言彼此之间出现一些微妙的关系，就是譬如说，我们希望它刚好可以挡住一扇窗户，而不是出现像这里这样微妙的跟一个窗户出现一个奇怪的重叠。二2.8，试试看呀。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时候我们做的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在这里加上了一个新的符号，就变成了像现在这个样子。所以整体它的节奏就变得更有意思。当然，我还要注重比例关系这件事情，就像我在前面提到的，就是关于一堵墙跟一个人的比例。当然，我也有注意一个东西，就是我试着让这边的这些空格跟这堵墙之间的宽度也形成一个有一定的比例关系。那当然它们并不极端，因为当比例的关系的悬殊并不极端的时候，它会形成一个比较可以说是比较和缓的一个视觉感受。有，然后接下来可以做的事情是再增加，这个时候我们或许就可以考虑增加新的更有意思的造型，譬如说大家可能会注意到这个圆拱，它就有一个全新的造型也被引入到了我们就可以引入一个完全新的造型，就是圆弧的东西。当然也不完全是因为我们会注意到窗户其实也是圆拱，那我们都知道圆拱它可以更好的把力给转移到呃，就是把顶面的力给转移到立面，所以它是一个从真正的建筑的原理上来说，它确实是一个更 advanced、更先进，可以说更微妙的，可以传达一个概念，就是说力的转移。然后它同时也代表着建筑的工艺又更上升了一步的同时，它也代表我想它在视觉上来说，它其实也是更柔和的，因为圆形看起来就是比较轻盈，然后呃比较优雅的把面交代了两个顶面跟立面之间有一个微妙的一个舒服的衔接关系，所以这也是一个蛮有意思的一件事情，我自己是会这样觉得呀。把它的位置套到这里来，然后我们可以去点这个，在 Shift 点我们的这个塔，然后 Ctrl 加 L，然后 Copy Modifier。Well，好吧，他们的这个 distance 是不一样的，所以呀，这个时候我们就又创造出了一个很有意思的新的图形，而且同时也做到让画面正在逐渐的变得更加的丰富。然后
然后还有我们最前面做的这个小房子，我还不确定要用它来做什么，但是其实可以像这样子把它也是一样可以增加画面的丰富度啊。虽然好吧，先移到旁边，晚点再说，晚点再说，这完全是题外话。嗯，呀，这样子我们就会发现，我们只是遵循着一些蛮简单的原理，但是场景就已经在不知不觉中变得越来越丰富，变越来越有趣。呃，我只能说，哇哦，连我自己都还蛮意外，这些简单原理它可以造成的效果，竟然是这么有趣，这么样的好玩的一个东西，所以大家不妨也试试看。